怎么了？有问题吗？没问题，我觉得挺好。终于有少奶奶的样子了。别再夸我了，快教我几句。跟人谈大生意时该说那些场面话。大生意，我不会。哎，我谈过最大的一笔生意，600两银子，算不算大？那怎么办呀？我已经都替你准备好了。你先给我念一遍。讲义而不费力，讲义而不费力，实乃商界效仿之榜样。实乃商界效仿之榜样。效仿之榜样。落轿。少奶奶，行吗？好的很。客官里边请。讲利而不费力，实乃商界效仿之榜样。童老板，这位就是我们家少奶奶。童老板，在下童敬夫，昔年与吴平少爷曾就有过数面之缘，可惜天妒英才，敬志永绝。今日得见夫人，顿感欣慰。吴聘生前对童老板也是赞誉有加，称先生业商而无市井之气，讲义而不费力，实乃商界之效法之榜样。今日得缘一见，也是我的荣幸。哪里，夫人过奖了，在下志不足以全变，勇不足以决断，仁不能以取喻，将不能有所守，不过侥幸度日而已。先生上意，童老板，我们少奶奶啊，那个童老板，我也不绕圈子了，您这趟来是来收棉花的吧？关中所有的棉花现在都在我手上，只要童老板价格公道，我愿意全部出售。童老板，您请坐。那个童老板，我正好带了些样品来，要不您先看看？请问夫人有多少这样的棉花？至少80万斤。太多了，我用不了这么多。那您要多少？最多20万斤。价格要是公道，我可以勉为其难，再多要20万斤。那童老板觉得什么价格算是公道呢？我在其他地方收棉花都是50文一斤，我与泾阳有感情有交情，60文吧。
童老板，我这棉花120文一斤。夫人，你是在说笑吧？去年棉价大跌，关中一半的棉农都改种了小麦，而直隶湖广那边的棉田又遭了殃，几乎颗粒无收。物以稀为贵，再加上我这品相，怎么都值120文一斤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夫人呐，我在其他地方收了这么多年的棉花，也没操出100文去呀。哈哈哈哈哈！童老板，水涨船高，您今年的府部也一定能卖个历史最高价。80文，你这80万斤棉花我全要了。不行，那就拉倒。为了表示我的诚意，这样吧，若是80万斤您全要了，我让你5文，115。夫人，实在不好意思，这生意没法做了。没关系，我相信过2天直隶湖广那边的棉商都要来泾阳，到时候我这棉花150文一斤也不是不可能。哦，对了，童老板，您订的回武汉的货船好像还是80万斤的仓位，初8就必须启程，看样子这趟您得空手而归了。夫人，请留步。童老板，夫人，再让一点吧。这样，那如果一手交钱一手交货，就110文。成。